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。第38首《关山月》，李白作。明月出天山，苍茫云海间。中风几万里，吹到玉门关。汉下白丁道，鹅飞青海湾。由来正见地，不见有人还。思客望边色，思归道可言。歌流动初夜，叹息未应寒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